是第一个起床的哦。大家都还在睡觉，开水还没有滚。来看一下今天外面的风景怎么样？天气晴朗，煮个咖啡吧。一次冲5杯。用谢老板的咖啡香，温柔的把他们唤醒。第2名啊，第2名啊？对，抱歉。我想一下哦，没有，我起来尿尿的时候你还没洗澡。那是你尿尿，那是你膀胱不好，你是膀胱不好第1名。没有啊，可是我尿完我也没睡啊。你做完。你来。对啊，秃的感觉。北极啊！来到旧金山的第3天，嘛是早早就起床啊。心内想着讲，安尼几时会当甲这群人一条路来到这远的所在，搁住咧同一间厝内。这群人其实伫咧我的心目中，早就已经是一家伙人啊。这边烤焦了，就把它放在下面，这样就没事。厝内底透早若无加米香，敢有像一个家。我来煮咖啡，等恁起床。啉到迄喙咖啡，迄是我想要甲恁讲的迄句话。早安，家人。本次美国企划是由雅虎跟闹着玩共同合作。有人倒垃圾，有人在玩游戏，这个团体分工的非常的好。你跟那种流落游戏厅的男生有什么两样？大家10分钟后要出门喽，赶快弄一弄，小陈赶快弄一弄。啊是。人家全部倒掉。啊不然呢？啊都没有人要动啊，啊都要出门了。很好，这个家有你真的太安心了，交给你了。一个家庭会有一个很爱玩游戏的爸爸，跟一个很会做家事的妈妈，太棒了。你一整天都待在这，没有回家吗？你爸爸妈妈知道你在这边待一整晚吗？我爸爸妈妈他们要很晚才回来，他就给我零用钱。好融入故事哦。好，那我来找位置是。好，我们现在呢已经来到那个雅虎办公室楼下，那我们现在要来体验无人计程车。拿轿车。果然由我们高科技工程师来帮我们叫车，一切的容特懂啊。因为你们都不会用的。23块。23块。哎，我们刚导的目的地是去哪里？去那个小意大利的。前几天我们有看到那边有一间卖那个海鲜的餐厅。哦。现在要导到那边。这个要不要给小费？这个不用。哦，已经预约完成了。他说大概已经扣完钱了，大概5分钟。成功了，成功了，成功了。其实他这个跟我们在台湾叫电车是有点像的，就一样，是一样。只是他是没有人在开而已。对。那等的过程当中，你是台南人嘛？啊，当然有台南人。那台南最好吃的霸色堡是哪一间？哦，胡须章吧，我觉得胡须章很好吃啊。你嘴巴可以再紧一点。我觉得我在台北的时候很喜欢吃胡须章。那回台南呢？回台南的话，就会去吃一间我家路口的肉燥饭。对，叫做是就还蛮好吃的，我觉得。有够紧，有够紧。
鳝鱼意面哦，鳝鱼面可以，就也是蛮好吃的，在另外一个路口。守口如瓶啊！这没办法，它这边有一道防火墙，有没有看到？防火你们太危险了，厉害！然后我回去又要排队，那很麻烦的，没办法。啊，最主要是哇，初次见面就让你请这个计程车钱，真是不好意思。是这样子吗？是这样子吗？好，那一台哦。它开过来，它可以停2分钟。他开过来等2分钟，没有就开走，就那一台。头上有一个黑对，黑的头上有一个那个 radar 的那。你看，依照我们目前的一个环境来讲，我们的车在这里，前面还有一台无人检车，它会把车停在哪里呢？哦，这是个好问题。哦，它来了，我们来看它要停哪里。他要怎么停？前面有2台车，它继续往前走。走，跟上。他找到洞了，哇，他切进来了，他好厉害哦，他切进来哎，果然是这个洞。你要上车了吗？好，上车了，好，解锁了。哇，哇，所以我们可以把它拉开了。可以拉开了请进。哦，哎，谢谢，拜拜，谢谢，好开心，呀呼，拜拜。哇，而且它是中文的哎。哎，它是中文的，为什么？哇，好，给它按出发。哇，启动。 Hello from Waymo. 哇，它自己胖起来看哦，哎，是 Jaga 的车啊！哇塞，太高级了吧，大 Jaga 的车。哦，而且它是 Riders. 天窗哎，然后他叫你说你绝对不要去碰它的那个handle路是不行。但是到目前为止，我就不得不说，他开的比我还稳哎。稳稳的，他都知道要前面有车要刹下来了。他连当你们切车位，他都切得多精准、而且你看他刹车，你不会点头。对，他会告诉你说16分钟后会抵达目的地，然后还放音乐给你听。好神奇哦！真的，我跟你讲，这荧幕上面还可以辨识到前面有什么车，就是它可以辨识到前面有几台车，旁边有几台车。有。它这边可以显示你的路径，然后还有音乐。哎，我们真的坐在无人驾驶车上面，而且我觉得好酷哦！你看它那个安全门会自己动，这件事很酷，很灵异哈。好，他准备要起步。他那个起步跟人真的是一样啊，他的方向盘会及时又修正一下这样。应该在动，他就微调。对，他说微调哦，就像我们人开车是一样的，就是会进行一点点微调，他就是这个样子。前面有一台无人检测，你有看到它头上的雷达吗？有啊，它就在动，在侦测。我跟你讲，他们现在已经在连线了。他们连在啊，我在有好杂翔哎，就像5688会这样啊。对。紧急右转。有人叫一台车。他带来这里。你看它上面有一个标志，就是有人要上车。听说他们就是非常按照规矩的行车啦。他就比较，比如说你赶时间的话，你就要可以开快一点吗？帮我钻一下，他就不会钻的。你看前面是哪里？海湾大桥，另外一座桥，海湾大桥就这样出现在我们眼前。哇，很长。哇，司机大哥懂开还会找我们来带我们来看这个。这应该是 Ferry Building 吧？哎呦，应该是哦。对。就那叮叮车哪里？哇。他自己在打方向灯耶。他知道要左转了。哇，厉害！真聪明。但是好像这无人计程车目前只有在市区。在旧金山而已。对，在旧金山市区。但我觉得这才是个考验因为市区的那个路况比较复杂。像我今天这样开，我真的觉得市区比郊区难开很多。你看，来，他可以在市区开那么好。可以开窗吗？旁边有人跟我们打招呼Hello， 你们好，我们在搭无人计程车，我们是台湾来的，帅吧？呀，你们想搭吗？想。但是你们没有软体，没有办法下载，拜拜。哇，他会切过它？哇塞！哇，他等不及了！哇，难得哇！哎呦，因为他侦测到那一台车要左转，那因为我们是要直行，所以他终于切过它了。可他怎么知道他要左转？他看到他的方向灯了。他是真的会看路况连那个灯颜色什么他都会看都能分辨。不错无人，你是个老司机他刚切的漂亮。漂亮。我本来对这种科技其实还是会有心有余悸就好像害怕。对，会惊。可是今天这样体验，我觉得
真的很稳呢，这蛮帅的。哇，这个转弯怎么样？哇，右转哦，哇，哎呦，库拉利果真彻底哦，库拉利，你们看我详细，差一点点哦。没关系，你已经很棒了，伙计。哎，真的是当年的伙计，真的现实呈现呢。哎，我们那天来的地方耶，就地重游。哎，刚好就在我们那天坐的那个间店前面停好车。真的哎，谢谢你无人计程车，谢谢老吴。哦，谢谢伙计，Go，拜拜，拜拜。嗨呀，我们又回来了，就是这一间 Soto，回到旧金山的起点，开始了 shopping 哦。这一次又再次重返回来我们第一天晚上的地方啊。本来那天就要来吃这个了，就是这一碗，哇，好香哦！哇，感觉什么都有哎哈。这算是海鲜汤吗？红烧海鲜汤。去意大利也没有看过这个。旧金山意大利混血，就是以前那个意大利移民来这边淘金的那个船渔民们这样子，然后渔民们对，然后就把剩下的海鲜，然后全部煮一煮这样子。太冷了就赶快煮一煮。对对对对。真的里面什么海鲜都有哎，蛋菜啊、蛤蜊啊，然后蟹脚啊。哎，这个汤好喝哎，很甘甜，海鲜的甜，甘甜的甜在里面。因为我印象中啊，海鲜汤啊，好像外国人做的会比较偏咸一点，它不会，它属于甜甜的那一种，哎，很适合台湾人的口味。哎，看起来这个红酱感觉很浓郁，其实不会，是清爽型的。对啊，哎，真的是什么都有。不要被它颜色骗了，它是走清淡路线的。我知道虾子，虾子很脆的，它很脆啊，很糖的，好吃喝的感觉。虾子这么大一个哦，真的，我刚才有吃到那个不知道是小卷还是鱿鱼还是什么。贵中卷，哦，那个吃起来哇也是甜甜的，而且好脆，那个脆该有的脆度一点都没有少。哦，这个汤如果晚上的时候当宵夜多幸福，是吧？是很奢侈。对，那么多东西它不会有沉重感，哇哦，吃了一个混血的情怀。最重要的是，奇怪，这趟不是只有我们3个人来吗？怎么？都没有人交代他为什么会突然出现啊？我还有小干贝，哦，好可爱哦。里面什么海鲜料都有哎，哇，看你今天船长捞到什么。我意大利面也这样把它放进去一起煮。哎，就看一下意大利面，这里啊，这叫做通心，是不是？米馆面，这也很家常哎，是不是？家里有什么都丢进去，这样一起吃，然后大家一起去捞到什么就吃什么。还有知道这个叫 shopping 哦。就变哦，而且这家在网络上的评分很高嘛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是一间很有名的老店这样子。哦，它好像18多少年了，那时候淘金大概就是1862年左右。180，没有1885多还是18多少？1848好不好？应该是吧。那你猜多少？你猜多少？1848好了。那1852好了。那我1857。淘金你是对。1848。哦。有那个台语老歌星的那个。哎，加州淘金草1848到1855。哦。恭喜你中奖了，你可以多喝一碗。耶！1848 177年前，100年历史了。推荐，很推荐。当来到小意大利这一区走走逛逛，然后吃这个汤，对不对？然后旁边就是知名的披萨店。对，是我们之前有知道的。旁边大概20步。对。我现在要想象我自己是一台无人驾驶，不带任何感情，不带任何情绪。前面停我就跟着停，前面转我就跟着转，前面没有车我就超车。你这不叫驾驶，你这叫无人跟车。搞不好我们以后买的房车都会有这种系统。那会越来越没有。我们以后就被关进动物园里面，被机器人
买票来看啊！你看看关在这个笼子里面的，在200年前地球是他们统治，现在被我们关起来了。高级住宅区，这里的房子显然看起来比我们做的厉害多了。高级了许多，整个高级了起来。它这个整个房子的造型就不太一样了。还有樱花，哇！哇哦！大海来了，各位！海湾大桥。这里这个转弯之后，我们就进来到这个重镇最热闹的地方了吧？你看，这里就是最热闹的滨海小城镇。我们已经抵达目的地了，各位。导航的目的地已经抵达了，我们现在开始找停车位，好吗？到了你心心念念的小镇一个欧风的小镇。光是它这个名字就蛮有意思。它的名字什么意思？Sausalito感觉是西班牙文啊，柳树的意思。对，柳树。那个柳树垂在河畔上的意思，因为这边靠海。哦，是这样子吗？哎，这个风吹来，好舒服啊！你有种把手给我拿出来啊！你在说什么？哎呀，我出来，我又进来，我出来，我又进来了。哎，你最爱的汉堡店前面就一家店就写 hamburger 了。真的假的？这间汉堡也是这边最有名的。啊，这里最有名的吗？你怎么会知道？你怎么会知道？因为那时候在做功课的时候，就有很多人都介绍。它叫什么名字？就叫 hamburger 吗？对，然后你看，它直接在你面前就这样烤。像是那个佛罗伦斯大牛排，而且它这样是在一直转呢。这个画面我好像在旅游节目上面有看过，而且说什么？就是一模一样的这个景色。哦，然后它在转，这个地方在转。有可能是这个在转这个，我好像在哪里有看过哎。噔噔噔噔噔噔。什么意思？这是什么意思？我也没有搞懂。所以把它剪掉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没有啦，我们上辈子的节目有来过啦。你来的不就是我们来的吗？对啊。没有。有。我们只来过这一次吧？没有啦。有。记得有。我怎么了？我好生气哦。这不要再找了。他还沉迷在上辈子有来过的那个情绪。你们走，不要管我。他就是要来要拍汉堡。放弃了。我真的是这个样子。今天没有找到，谁都不能走。没有，我们只来过这一次吧？我们往前面走看一下。好，有什么？你讲。右转之后是一个不知道什么路。我才不相信你想得出来，真的啦！以马为路。嘿，我一定要找到客户。好，我记得这边啊，有把船屋，然后改建成自己的房子。对，变成水上屋的社区。那边也想去看看，如果我们找得到的。人哦，到了一个年纪啊，都会不记得自己来过什么地方。我记得有，而且记得是那个老头帮我们搞的，长辈帮我们搞的。哪个老头说的？不好意思，讲太快。讲话有个不灵。你为什么最想来这个地方？因为这边有欧洲的感觉。然后我的一个球友，他跟我讲说他在旧金山工作了5年，他觉得最漂亮的就是 Sausalito，就是这里，然后又有艺文气息。为什么有艺文气息？很多艺术家进驻到这里，把这些船屋、废弃的船屋买下来当自己的屋子。你知道船屋在哪里吗？在上面，比较上面一点。我今天要在这边逛遍。前面那么坚定的口气，怎么都没有人要付？我们今天要一整个下午都在这个Sausalito把这边逛遍。找不到哎。算了啦。没事。真的，它的店面的设计跟市区旧金山是完全不一样风格。啊，是一个优雅的欧洲小镇风。然后你看，真的是画廊就在旁边，艺廊就在旁边，很多跟艺术结合这样。你看它这个圆圈圈，然后上面都站满了人，让我想到，噔噔噔噔噔噔，这是什么意思？
光是在这个转角，然后看到对岸旧金山的天际线，这样也值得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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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你知道我就喜欢你什么吗？怎么了？喜欢你这种不顾别人眼光，依然做自己的态度。他还沉迷在上辈子有来过的那个情绪里面。不行，我找不到，我好生气哦。他在找他回忆。叫不要再找了。是不是影片太久远了，这样找不到？哎，会不会别组的主持人来的？你带或者？因为我一直对这个路口也有印象，对那个公园那个路口也有印象哦。真的啦，真的有。就离开了。哎呦！嗯，可以。好像就绊倒了。都是为了听你这些有的没的。我把那些放下了。都是为了听你这些有的没的。错。我才不在意你有没有来过。而且我跟你讲，你走路上去好。管他了啦。我们就注意在眼前的这一些就好了。这么拘泥于过去干嘛呢？是啊，游客不多哎，挺安静的。这次来真的人比较不多。你小心，等一下会跌倒。真的，我们这样来人山人海。你拍号小想起他有比较好控制，你就跟起来活来对付了。拍那个汉堡店，然后跟走前面这条路我们就走了。我可是汉堡店后面那条路，我看的影片我袂信的啦。我看的影片我唔信的啦。你见骨的啦！我真的必须要偷偷的潜入 T 台他们的片库，把那只袋子给找出来。好好笑哦，好可爱哦，天外奇迹！天外奇迹耶！哇，要飞上去了！真的，它的伊朗的分布蛮密集的，几乎都是。我们刚经过了一间想要吃的厉害的冰淇淋店，对，哪一间啊？就刚2步路而已。这间冰淇淋店是我打这个地名吗？可以啊。打这个地名，第一个跑出来的地方。对。这个是来自夏威夷的冰淇淋店，可是在这个小镇呢，非常非常有名，几乎是大家来小镇都会必吃的，里面有很多口味。它上面有写是 homemade， 手工的。Lucky， 没什么人。哇，这么有名的店啊，其实平日啦，会不会？啊，平日啦，对啊，来逛这个小镇，大家可以利用平日来最棒吧。对，因为听说假日的时候会人满为患这样子。对，是。你找到了没啊？我刚找到，帮我很气。大概有30种口味可以选。我跟你可以 share 一半，你想什么口味？好，那你会想吃 coconut 吗？那你要用杯子的还是饼干的？饼干打比较漂亮啊。那个 small cup strawberry，我就点了一个草莓的。那你问我干嘛？我只是问一下你想要什么口味。哎，原来你是想要 coconut， 那我懂。又咸又甜的哈，很好吃啊。你刚刚吃了一口，就觉得有点优酪乳的感觉，很优格的感觉。而且我觉得我们天气好，坐在这边，那边就是海了。这个风景，那个很好吃，是巧克力跟棉花糖，还有一些nuts。很小朋友口味的那种巧克力冰淇淋，很好吃。小小颗的，好像你在吃刨冰的时候会有一个小汤圆那种感觉。看这个多么缤纷，多重享受哎，还有果仁的杏仁果仁，然后沾巧克力酱，真享受。哇，又点了2个。那是我讲还没放弃。那是我最想吃的 coconut 吗？是有人没有帮我点的 coconut。我知道，找不到了。想清楚了吗？因为我们所有的影片，旧金山啊、拉斯维加斯那时候的影片好像都上辈子的电视台没有帮我们存档。马来西亚你就忘掉这个嘛，当做第一次来的感觉，重新体验啊，对不对？有啦，没有，我对这个街道有印象。好固执的一个人。真的，好好吃啊！还有蛋了。你是不是很冷啊？越吃越冷。我帮你吃。好，谢谢。那你再给我吃一口。还是那时候我们太早来了，那时候还没有 YouTube 啊这个东西。你这还没放弃？我真的有印象。那个响了啦，你这样。那再丢点。因为坐在板凳上拍张照啊，很好看。我印象真的不是，我还有脱队，我有在左手边那边，然后你有看过什么叫做走过来这边，头壳很硬？哎，我想起来，我们有来过，社长。哦，是哦。对，就是那个转盘啊，然后这个街道。有。我们都一起来的吧？那时候。然后那时候我记得你那时候还不喜欢吃椰子的，你那时候为什么要吃椰子？然后那个时候那个社助他点了一个椰子，然后你吃了以后，你吃了椰子以后说哦，以后都要点椰子的。哦，真的耶，原班人马重现呢。对啊。
哇，对不对，市长想起来了吧？今天没有找到，谁都不准走。怎么办？什么故事？你去开车，我们先走。我那时候来的时候，还在讲，我们没有去。这个海风啊，这么冷啊，我们进去喝一杯。Happy hours。Happy hour，OK，Happy 一下。大家刚刚进来这边躲冷风、吃东西，顺便聊聊天。不然为什么我们两个就要出来了？还不是你叫我出来的。你硬要我去吃我回忆中的汉堡，我要你咬下去，看看是不是当年那个味道，为这个小镇做一个完美的 ending。拜托广大的网友们，如果你看到这支影片的话，你们是不是有印象看到时尚玩家号角响起有来过？有的话，帮我留言佐个证。有没有人说过你很固执？有，我以前是有名的耳根子硬，大家都说我耳根子很硬。哎，到了，用你苦练久的英文点份汉堡吧。Close. Excuse me. Excuse me. Close. Oh, thank you. Hamburger. Just one hamburger? Yes. Yes. That's it. Thank you. 刚好我进来之后，我跟100%确定，我绝对有来过，绝对有。All right, yeah. Yeah. Oh, yeah. Oh. Oh, wow. Yeah. Thank you. Thank you. Bye bye. Thank you. Bye. 你看，我是说他的笑容，你看他的笑容我印象很深刻。nice 的一家店。你现在叫我吃啊，跟你讲实在话，我其实吃不出来，因为我私底下是不吃牛的人，所以那时候我来，我其实也不可能吃。好吧，那怎么办？这样怎么收尾？看它好不好吃啊，反正拍摄的时候我可以吃嘛，我吃一口嘛，看好不好吃。因为这家算是在这个地方的名店，蛮有名的。对啊，我觉得非常好吃。你这几天不是一直想要吃到好吃的汉堡？哦，试试看。嗯，讲老实话啊，讲老实话啊，你不要演哦。不是演，是因为它那个肉汁真的是马上冲出来。嗯，就是我一直想吃那种美国汉堡，就是长这样。真的吗？对。因为这是我这几天第一次吃到美国的牛肉汉堡，哇！我一吃下去，没有让我失望哎。而且它刚刚那个汉堡皮啊，它也会稍微烤过哦。嗯。其实那汉堡皮其实也是很香的。留半个回去给比利这样。有时候美食就是打开你记忆的那一把钥匙，搞不好他们一口下去就有感觉了。哦。给我吃，把你遗失的记忆给找回来。我觉得昨天的Juba Juba蛮好吃的啊。嗯。啊，比这家好吃？我觉得这一间是不是你们买回来都凉凉的？啊，有可能哦，因为我们刚刚在那边吃的时候，第一口是会喷汁的。它的肉蛮好吃的，但它的汉堡的面包我觉得还好。我觉得这一家比昨天那一家好吃。没有，各有喜好啦。我觉得各有喜好，重点是你吃完有些记忆回来吗？我没有记忆啊，没有来过。这件事情就让它成为一个都市传说吧。你看，汉堡哥嘛，刚刚那个烤炉。对啊，然后呢？你看它写什么？对，是 The Little 的汉堡哥，台湾旅游节目《时尚玩家》都介绍过。唐千代啊，小白兔制作人。然后他说那一家那个汉堡店好像那个什么厨神刚来拍完没有多久，所以很红。有 Golden 吗？这样子。对，哦，我印象中是这个样子。对，好了，哎，对，我想起来了，对，那时候我也在啊，胖达也在啊，对啊，大家都在啊，对啊，我想起来了，对啊，哇，就地重游哎，我们去买汉堡好不好？可恶！好老的梗了，好老。长屋啦！这也是来这个小镇一定要看的，一定要看的啦。他说2战之后啊，有很多人就来这边买他原本的船，当做自己的家。哇，那个船屋超级可爱，他们都把它漆成这样5颜6色的样子。这个，他的屋子像一艘船，
而且它船屋前面还有一个那个前门，有没有？自己做一个庭院。对，走廊前门这样子。哎，你看它五颜六色，太缤纷了。这里有没有民宿？我们今天晚上住这里好了。所以我还以为他们是载浮载沉的那一种。它这边是不是原本是海，然后它把它填起来，有没有？然后就像威尼斯这样，然后打木桩这样，它的所有的房子就建在那个木桩上面。我看文章有人说，那个住在这里的人说，其实那个潮汐涨幅的时候，还是感觉到那个晃度这样。但是我相信，在2战时期之后，他们第一个样貌一定不是这样，一定是载浮载沉的。涨潮的时候水应该会上来了，因为下面还是湿的。那个船是停在这个路面上，怎么可能船停在这个路面上？所以这个潮汐的话，它如果涨起来的时候，那船就可以开出去了。哦，我强烈的感觉就是说，我从来没有来过这个地方。对，你的记忆没有错，因为的确10几年前我们是。而且我真心觉得这里真的是艺术家进驻的地方。你看这个配色。它不是逐色的哦，它是仔细调过的，而且中间还是有落差。而且它跳色都设计好了。这样子的跳色是有多美？这颜色跳得蛮漂亮。很近，因为它应该是真的住宅区。你看到我那个像公寓的信箱，这个社区的门口。对啊，对啊，这社区门口哎，而且那个信箱就是在外面的啦。这个没有缴管理费是进不去的，他连邮差都不能进去。如果我们是他们的访客的话，是才可以啊。我们在门外看。这一个木栈道，它是可以连接到每一个船屋的，然后无限延伸，这样笔直的过去到山的那一边呢。这一条通道就像是社区大楼的公社的概念了嘛，然后左边一户，右边一户这样子。人家住的这个真的挺有意思的，而且你住在里面就等于住在艺术村里。哎，这个里面真的是有民宿的吗？我有查过，他说大部分还是住户为多，但如果你真的很想参观，是有一些当地的公司是有这样的 tour 会带你们进去逛的。但是我们刚才车上查到一个很有趣的资讯，就是那个海底总动员，好像有一些灵感是来自于这边。灵感来自于这边，因为这边那个动画工作室离这边很近，大概半小时就到了这样。这是他们的垃圾回收厂，要看吗？没关系，会有什么不一样吗？他想倒垃圾了，要倒一下，对，差不多该倒垃圾了。哇，我们才住几天而已，垃圾就这么多。拜托，这个还有上一个房客的好不好？上个房客没有清干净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大家都把垃圾桶拿出来了。美国人好好玩哦，原来是这样玩的哦。所以他们不用那边等垃圾车，对不对？不用，就拿出来，然后他明天早上就会收走了。一群人来住那种 Airbnb 啊，最好找一个像比利这种的朋友来，就是这样子，你就会无后顾之忧的，尽量的玩啊，尽量的闹。反正有个人会打扫啊，有个人会倒垃圾这样子，最佳旅伴呐。啊，还有一桶哦。你也倒垃圾，有人要帮忙吗？没关系啊，不关我们事。这蜡烛的味道真不错。喜欢吗？我新买的。你现在干嘛？机长定明天的行程。你跟你后面那位同事形成一个强烈的对比。没有，其实他是累早上的，我是累晚上的。哦。啊！这两位加起来快100岁的大叔，跟这一台电动玩具搏斗了一个晚上。哎，你们破好多关呢！我们有时候没有打到，今天在这边。你要把全世界巡回过一遍，全部打叉叉，是不是？傻傻的，我们打最多关的就是你那一关，相扑。我说你顺的。杨彩玉，你在干嘛？我在洗水果，因为我们已经吃太多订汉堡、薯条，想知道在什么时候吃去看详情。莓果是可以代替蔬菜吗？不要问那么多。这些好像都是一些那个啮齿动物在吃的东西。讲话真难听。我们要去陈美丽家洗澡。陈美丽，你在干嘛？有妹，你知道？哎，让我进入这颗快一点！我打败他了！啊！我打败2个小时，用力！哦！
他的屎刚好夹到一半，马上夹断冲出来看。你要记录他的手指有多么绚烂吗？陈平平啊，怎么了？你刚想要找？对啊。怎么那么快？什么事吗？我们才刚回来5分钟而已，哎。哦，我已经倒完垃圾了，没事了嘛，赶快洗完，后面还要剪片，很忙哎。